只有看一耶，我没有看二。其实我两个都没有看，就是只有听歌这样。没有，我好像忘记了啦，就是。斗鱼很像是在演那个流氓，对不对？是吗？哦。哎、欸，我第一次知道他的剧情，好热哦。那你好意思说这是 Lidia 啊？就是这是斗鱼的歌吗？对啊。哦，好。他说换他很热。那 Lidia 是那个。F.I.R. 的一首歌，好，那为什么？其实呢，除了这偶像剧之外啊，他阿明明啊，他会喜欢这首歌，也是有某种原因。他等一下唱完这首歌再跟大家分享。对，好，莉莉亚，谢谢。莉莉亚。开始。莉莉亚，你的眼眶温和流浪，心碎的海洋，受了伤，连微笑都彷徨。Gypsy 女郎，不是乐唱，你会看见雾，看见云，看见太阳，皲裂的大地重复着悲伤，他走了带不走你的天堂，风干后会留下彩虹泪光，他走了你可以把梦留下，总会有个地方等待爱飞翔。莉莉亚，幸福不在远方，开一扇窗，许下愿望，你会感受爱，感受恨，感受原谅。生命从不会只充满悲伤，他走了带不走你的天堂，风干后会留下彩虹泪光，他走了你可以把梦留下，总会有个地方等待爱飞翔。走了带不走你的天堂，风干后会留下彩虹泪光，他走了你可以把梦留下，总会有个地方等待爱飞就是他，其实正确念法是 Lidia， 可是我们故意念 Lidia， 就是因为啊，就是阿美族语的那个，真的是女性的，对，女性的某一个器官，就是比较私密，比较私密的一个器官叫里蒂。有没有小朋友？对，是我们讲 Lidia， Lidia 就是想笑了。好的，哎，在这首也是很经典的一个偶像剧，他拍了两集。然后我来描述这个剧情，就是有一个笨蛋爱上一个很聪明的人。哇！什么？对，对，就是那时候，哎，第一出来的时候好像才小六吧？真的假的？对啊，小六。我现在，对啊，小六好像才小六吧？
对，然后啊一出来之后小六，我应该觉得我三十几岁吧，我长得很，我是才二十一而已。不然你们觉得我几岁？十七。我上次去那个寒假的时候，我去那个高雄带高中生，就是一个营队这样。然后结果我就参，因为我们没有透露我的年龄，然后我就参加，我就跟他们一起，然后说聊聊聊，我们就在自我介绍，就我就介绍到我，然后我就说，哦，我现在已经二十一岁了。然后那些高中生说，真的假的？我以为你高三呢。好了，这故事是真的，我没有乱讲哦。不好，就可以赖他们。对，需要几个作文。对，就是这种恶作剧之吻也算。他其实第一，他应该是那个吧，就是日本的漫画改编的。对，然后我有看过日文版的，就是那个博元崇，对不对？是我忘了，我没看日文。是吗？是。他好帅哦，那时候看到他的时候。对，而且好像是台湾翻拍之后红回去日本的，好像是这样子。是吗？对，好像是台湾拍完之后日本再拍嘛。没有，日本先。是吗？是。日本先。我不是才二十一岁吗？日本先是。好，带这一首《恶作剧》。阻挡这一切的情谊，之前觉得奇异，过后只不能说明。我相信这爱情的定义，奇迹会发生也不一定。我握牢的清晰，也许飘来好消息。一切新鲜，有点冒险，请告诉我怎么走到终点。没有人了解，没想我和陌生人的爱恋，想我会开始想念你，可是我刚刚才遇见了你，我怀疑自己只是个恶作剧。我想我已慢慢喜欢你，因为我拥有爱情的勇气，我就是狠心投入你给的恶作剧。你给的作剧，我找不到很好的原因去阻挡这一切的情谊，只感觉太奇异，我抱歉不能说明。相信这爱情的定义，奇迹会发生也不一定。风温柔的清晰，也许飘来好消息。一切新鲜，有点冒险，请告诉我怎么走到终点。没有人了解，没有人能像我和陌生人的爱恋。这我会开始想你，可是我刚刚才遇见了你，我的一个记忆只是个作剧。我想我已慢慢喜欢你，因为我有爱情的勇气，我任性投入你给的恶作剧，你给的恶作剧。是想念你，可是我刚刚才遇见了你，我怀疑这奇遇只是个恶作剧。我想我已慢慢喜欢你，因为我拥有爱情的勇气，我任性投入你给的恶作剧，你给的恶作剧。我们刚刚那个出彩是符合这首歌曲一个小小的恶作剧，不过愚人节。